在处理之前，可能要先去知道一下这些年来，或者是这几个月，有没有哪一些方面你是需要放下，或者是有没有需要去转念，来让自己进入新的一个能量。年底了，那么我们要怎么样来整理因为工作而积压的内在情绪呢？我们的内在其实就是每次到了一个周期结束了以后，内心可能很想要有一个能量的转换，有时候心里也会有一种怪怪或者是有点不舒服的感觉。那这些不舒服的感觉其实是你的内在很想要有一个转换吧。在处理之前，可能要先去知道一下这些年来，或者是这几个月，有没有哪一些方面你是需要放下，或者是有没有需要去转念，来让自己进入新的一个能量。